上课啦！首先欢迎我们的帅哥助教秉彦。同学们请坐，请坐。秉彦，哎，今天来到这堂课呢，对七年级女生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想法？我老了，你老了。你有没有交过七年级的女朋友？没有，也不敢。为什么不敢？形势太大胆，形势太大胆。我个人做事比较拘谨。我们班算是保守还是大胆？看什么？你啊，身材很好。上衣脱掉，脱掉。不用不用，我没有音乐，我没有音乐。来了。哎呀，算了，再算了。我要喷鼻血了，壮不壮？壮，超壮。那个蛮稀稀落落，应该没有，不是很壮。壮不壮？壮。有人说那又怎么样？那有没有喜欢他的举手？喜欢助教的？喜欢腹肌。喜欢他哪里？他的咪咪。啊？他的腹肌。海草？什么是海草？你注意。你注意的比较细节哦，谢谢您，谢谢。那我们班同学，你有没有比较心仪的哪一种？其实每个都还蛮年轻又可爱，这样怎么办？我会害羞啊。不用害羞，今天选一个，选一个。选，如果硬要选的话，选一个。硬要选一个，你先给你看一下。选一个，选一个，选一个，选一个。不要选我，你不要不要顶啊！好坏的，在那边顶我，顶什么顶啊？那选刚才有跟我拍照的哈。哪一个 ？Annie 啊，哎呀，哦，选他是为了什么？啊、他蛮高的、啊，我跟您报告一下。选他是可以，15岁而已。哦，哦，那不好意思啊，重新选择，未满18岁，不好意思。我今天要以专业的身份当助教， okay, 没问题。不过我们两个皮肤都很黑啊，黑的话其实男生还 OK， 女生是不是很讨厌黑？不会啊。你大雅，我们班班长的话算是黑的。你这个皮肤算黑吗？很黑。那你跟隔壁的同学比一比看看。老助教，你去跟他们比比看。老大来，老大加进来，老大老大。有没有？老大，这个就不一样。老大，老大，一起比，一起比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有层次的，对对对。来，最白的。哎、欸，你这毛太多了。你会割到天毛？哇！我老天哪、啊！我也白了。我这算太老了。这个 color 我看只有动力火车跟我用同样一样的粉。对。不过美白的话，你们都是怎么美白的？就遮阳啊。哦，你这个斗笠一顶就 OK， 因为它个子比较小。哦。其实你看他戴斗笠的话，就像那种有没有玛丽兄弟那种香菇会走路的。谢谢。那我去踩一下好了。对啊，那你呢 ，Vicky？ 给鬼吓。什么给鬼吓？瞎不瞎？助教，你有没有美白的习惯吗？我白得很快，我不用美白。你是白得很快，对。那你这古铜色怎么来的？就是天天去晒啊。哦，你是要晒？对，我要晒几次。我这白得相当的慢，真的，而且好好。有白过吗？白过，没有白过。有人试图帮我美白，但是直接倒漂白水都没用。而且我才不要白嘞，没特色，真的。你可以一边白一边黑，一边白变成斑马。一边白一边黑，你黑杠来哟！国语正音班。黑杠来哟！你倒一边的你，你说怎么一边白一边黑？你就斑马是不是？对，你就弄成斑马更有特色，你就一条白一条黑。我会考虑一下。对 ，sounds good， 暑假可以来试试看。但是今天要讲到就是夏日美白了。夏日美白其实我们两个教的话根本没有说服力。对，对，我们找到专业的老师。我们这个美白教主呢，今天请到的老师就是我们的王心凌，掌声欢迎他。
绍一下，加超像，因为我们班同学呢都非常非常的仰慕你。哦，真的，很喜欢很喜欢你。然后有一个同学呢，已经耗资千万打造跟你一模一样的。真的吗？对啊，他之前长得哦跟小冰冰一模一样。小冰冰也蛮可爱的啊。那我们现在跟他一起来一个互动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啊，没问题啊。因为你是老师啊，然后跟同学互动是很自然的事情，好，对不对？好，让我们欢迎小王心凌。心底是谁？啊，你觉得像不像？我不知道，你们觉得像不像？像不像？像。你自认为什么角度最像？哪个角？朋友都说侧面。侧面，我们导播 take 一下侧面看看，有吗？哦，你这个正面的话真的是小冰冰。星星知我心，当家男主角小冰冰莅临现场指导。我们看仔细一点， Cindy 还真的跟小冰冰长得有点像，哎，相似度高达80%哦。因为他很喜欢王心凌，然后又有小王心凌之称，在乡下大家叫小王心凌，对不对？乡下。我家以前都是耕田的。这是真的，因为他平常在乡公所表演的时候，我看他有用心，有用心吗？因为你看啊，他就是把头发刻意就是喷颜色嘛。嗯，对对对，因为我这次头发发色比较浅一点。你这次头发是走什么造型？头发自然造型。马尾加公主头吗？没有，有哪里看到公主头？这叫什么？马尾加什么？就是马尾啊。对，前面这一撮啊。你看，好了，我不懂你们女生的那个专业名词了。我懂球啊，像不像啊？长得像之外，舞蹈也是有准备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不如就跟老师来互动一下。好，一起跳。好，一起跳。哎，给他站裙子。蓝色的王心凌。你在那边害羞什么？没有，因为舞蹈细胞不是很好。可是我昨天真的看很久。不然你看一下老师跳正版，老师跟着拍手啊，正版。那你这样子怎么办呢？一个头两个大。不然这样啊，因为我没有看过狂野的王心凌，你就照你的方法用这首歌来跳了。这首歌，freestyle， 好不好？那我可以找一个舞伴吗？好啊，助教有。就你啦，唐。就不会跳。这首歌什么歌都可以，然后什么舞蹈都可以串进去，最重要的是心术要正。哎，心术要正。好，音乐下了，来，狂野的小王心凌。我就输了。你刚刚劈的那地板有点涩哦。真的吗？因为它是高跟鞋。
觉得哎呀，硬冲过去有没有？我不怕又给我出那么猥亵的声音吗？我把内心的 OS 定出来了，不过他表演的不错，对不对？不错不错，老师也觉得不错，对不对？哎，谢谢两位，非常大方。同学们，有什么事想要先问老师的，在上课之前。哎，刚刚的工作单位准备好了。这么近啊，我就先点你了，佩佩。嗯，就是我想问老师啊，有没有像，因为我们20个妹妹中有一个啊，她会很保护自己的私处。就是他会特别爱他，然后会把他弄得粉嫩，然后就很开心。那老师会不会？Excuse me？ 这个问题老师可以选择叫同学罚站也可以。他在那里半蹲。没有啊，谁？哦，你。有一个对号入座。我也不知道老师怎么让他粉嫩。我大家都说大家都没反应，你自己来自己承认。我没有，只有我没有。大家都好敢问哈，但是我不知道，我觉得身体上的每一个部分，嗯，当然，女生最重要的地方又要更特别的去清洁它，我觉得清洁最重要，但是当然不可以过度清洁。何谓过度？拿刷子刷，我不觉得是，因为我很怕很怕故意想说。我就脚没有过度啊，啊？你是你的经验是什么？没有，就洗完澡，然后就先上化妆水，然后这种美白。我已经在脸上上了脸。老师，这样才会粉嫩啊，然后摸起来才会端一端，所以才可以一直保持粉红色。真不晓得现在的妹妹脑袋在装什么，竟然爱美成这样子，这还不算是过度使用，那算是什么嘞？你怎么知道它是粉红色？不是我的意思，我的意思你怎么看啊？露一段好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它搭配的是时下最流行的瑜伽，可以看得到。